假如不是诚意辗转在多个剧组拍戏，估计粉丝们都不知道，现在欢瑞的太子诚意原来也是一个普通的打工仔。有细心的网友发现，在琉璃开播的时候，诚意就已经在与君歌剧组开工了。等到与君歌开播后，他又在沉香如屑剧组努力搬砖了。等到沉香如屑开播的时候，他跑去拍莲花楼了。真的是不是在拍戏就是在拍戏的路上，明明都是剧中的男主，却还穿梭于各大剧组，估计比跑龙套的还辛苦，因此也被大家称为欢瑞最忙太子爷。凭什么能偶成为男主？这下诚意可就是大写的冤字。到了这一次的沉香如屑中，在扫把打闹的花絮中，杨子又差一点打到诚意，诚意也是被吓了一跳，在拍摄完成后还不忘露出之前留下的伤疤给杨子看，而杨子也是关心地握住了诚意的手，下意识的心疼是藏不住的。拥有这样的印记，估计两人都忘不了当初合作《青云志》时的美好时光吧。诚意腿受伤期间，在片场杨子也是一直陪伴左右，下意识的动作也是掩盖不了的。剧中的沉香夫妇太好磕了，剧外的他们也都是十分敬业的好演员。这样的诚意杨子，你们磕到了吗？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他们吗？